问答：什么是山？涂膨起来。厝咧，你逐工拍开的门。诗是啥货？短短的字。起讲，窗有斗无玻璃，傻有偌傻。等待出世的等待，直接就行到死亡。连鞭抑是拖棚，姑不而将。火车佗出发拢仝款，坐入去就是头一站。生家己哭，死别人